微软 The Box 主管希望全行业都支持向下兼容游戏。 IT 之家11月21日消息，微软 The Box 部门主管 Phil Spencer 在接受媒体采访时表示，自己希望看到整个行业都能支持向下兼容游戏。 Phil Spencer 说，我希望整个行业都能允许这种模拟器的存在，能让玩家在现代硬件上运行所有旧时代的游戏作品，在对老游戏进行回味的时候，保留环境非常重要。相比主机，在 PC 平台上的环境已经比较好了，但玩家想要在 Win10、Win11 等新操作系统中玩一些老游戏的话，还是会遇到很多问题。但是向下兼容更多的老游戏，微软自己也很难做到。两年多前，微软长期运行的向下兼容计划停止了。IT 之家了解到，在11月16日的 Xbox 20周年庆典直播期间，微软重新引入了向下兼容性计划，共有76款游戏，包含马克思·佩恩和飞叶系列、时空分裂者、二时空分裂者、完美未来、死或生终极版、星球大战、绝地武士二等，甚至还有极限滑板二。不过，微软的本次向下兼容将是最后一次。Xbox 兼容计划负责人 Paddy Lowe 表示，虽然我们继续专注于保留和增强游戏的艺术形式，但由于许可、法律和技术限制，我们已经达到了能力极限。感谢您与我们一起参与这趟旅程。